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来讲技法。我们看这个笔画是横折，横折，顿笔，顿笔，折。这个笔画呢，在这里过去的时候，一定要这里顿一下，折过来，顿一下，折过来，不顿直接折不对，这都是错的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字，目，一目了然的目。这里一定要有一个折笔，贝，宝贝的贝，折笔。安宁的宁，好，宁字折笔在哪里呢？在这里啊，顿，好，我们看下面，横折钩，横折钩，横折钩不太好写，因为它要过程比较多，顿笔起笔，这里再顿，往下挺直，再顿笔，再上钩。然后我们的要求是，这里顿笔之后呢，往下有一个挺的动作。什么叫挺？就是你的笔顺是应该是往前带啊，就是往前，这是夸张一点啊，夸张一点。再写一遍。顿钩顿，然后这里要稍微挺一点，但是呢不要太挺啊，就是有这样一个意思在这里啊。这样写整个字就写的精神。好，我们来看司啊，司机的司。司注意了，写完这个结构之后，这个部分它是可以出来一点点的，它是可以出来的啊。这个部分它是可以在中心线左面可以出来的，内外的内。注意里面这个小人呢，写的小一点。
相同的同。注意，半包围结构的字，半包围的结构的字，你写的时候已经定位，定位的时候已经把这个字定位在这样一个地方，整个字应该是写在当中这样一个范围之内，不要写的太大或太小，这都不好看。竖折。竖顿笔折过去，顿折竖顿折竖顿折写笔画组合的时候呢，我们还是应该是一笔完成不应该分两笔。这个竖下来之后，不要把笔尖离开它，然后在这个地方继续折过去，折过去，折过去，不要跑到地方手走开了这不行画画的画这个笔呢，这个笔画要根据一个字的具体情况来看，它是不是应该有外扩或内展。出字注意笔顺。先写竖，这个笔画跟刚才这个笔画呢就方向不一样。这个出字下面的结构它是这样子，它是往里面去的，但是画呢，刚才我们写的画字它是分开来，它是从外面。所以说方向不一样，这就是书法里面的变化，因为有了变化，它才会吸引人它就是千变万化，它才具有它书法的一种特有的美感。再写一遍出字，先写竖，这里大一点，这里小一点，上下不一样。其实如果要求更高的话，这两个小数点其实也是应该有不一样。这个稍微短一点，这个可以稍微长一点，往下一点。好，凶字。很明显，这也是一个跟画画的画一样这是一个外扩的结构。再写一遍。竖弯钩，竖弯钩，竖弯钩，注意这个笔画不太好写。顿笔起笔往下弯，上勾出来顿笔起笔勾注意这个笔画难在什么地方？这里它并不是完全竖直，它的笔意上面应该是有一个往左边斜的感觉往左边去斜的感觉。然后到了这里，
注意这个地方，它并不是一个死弯啊。什么叫死弯？这就是死弯，这完全是直接拉过去，它是一个活弯，看到吗？它这有个弧度，然后到这里顿笔上勾，我们再写一遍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字，无。这就是竖弯钩啊，是一个活弯。光啊，这也是一个活弯。活弯，也，也的时候呢要特别的讲一下，欧阳询，我们说欧体书法，欧阳询里面的也呢，跟我们平时写的也呢有点不一样。平时写的也是这样子，这里是个勾，然后这是个竖。再竖弯钩，这是我们平时写的也。但是欧体字欧阳询呢，他把这两笔呢处理的不一样。加上去之后，它是个撇，然后这里呢是一个小竖撇，再加一个竖弯钩，他这样处理啊。因为呢我呢写的是欧体字啊，那么我就学的是欧阳询的字，那么这种写法呢，在书法里面呢是可以的。我们再写一遍。也字。好，我们看举一反三。第一个横折，田啊，田字。田字注意了，它整个结构它也不是一个正方形啊，不要把它写成正方形或者长方形，它整个结构呢，它是略微上宽下窄的这样一种形状啊，它是这种形状。然后注意，如果说里面有一个小十字的话，我们一般左右这边的左右不连着，然后上下连着，上下这里连着。田字，好，口字啊，口字，再写一遍啊。口字基本上形状它也是这样一个上宽下窄啊，写的四四方方的。不太好看啊，稍微有点变化。在这里呢，特别要讲的一个细微的一点呢，就是看在书法里面，它如果是一个口字，它如果这里面呢没有东西，那么它的封口呢可以这里出来啊，可以这里出来。再写一遍，这是夸张的啊，我把这笔夸张了。因为这里面没东西，所以说你这个横笔呢，可以把它给拖住，可以把上面这个笔啊把它拖住，所以说你可以把它有个小顿笔的话，可以把它拖住。那如果说这个口字里面有东西的话，比如说一个田字里面有东西的话，那么这个横笔呢
它就不可以把它拖住，就不可以出来，只能够把它竖笔这里抵住。也就是说，竖笔可以出来个小点，你横笔绝对不可以出来。啊，比如说这个田字就是这样，我们再来写一遍田字。啊，因为田字里面有东西，所以说你这个横笔是不可以出来的，你只能抵住这个竖笔，这个竖笔可以出来那么一点点。啊，还有比如说我们说刚才写的一个木字，也是这种情况，它里面因为有两横，所以说你这个横笔它是不可以出到外面来的，它只能顶住这边右边的这个横，这个竖呢，它都可以出来那么一小点。啊，这是一个非常细微的一些区别。好，我们看曲啊，也是横折钩曲字。曲字，曲字整体结构跟刚才那个应该是上宽下窄，然后各部分的合理分配啊。同时刚才还讲到一点，因为这口字里面有东西，所以说它横笔呢一定要是顶住右边的竖，它是不可以出来的。这个竖呢，它可以往下一点啊，它是不可以出来的。丙啊，丙字基本上都是这样一个上宽下窄。这样一种结构。好，横折，我们看横折这个字是干啊，俯首甘为孺子牛的甘，长横抗尖，啊，这个字它整体比较扁，那么各部分的分配，从上看，横着看，啊，基本上都是要一样的。杆子，曲，啊，曲字，半包围结构，我们一般来说这边是给它不封口，是给它透气，因为它里面有东西。取乱字啊，竖弯钩。